在大雪封山的原始森林里，这个男人正劈着柴火。为了过一个温暖的夜晚，必须要多准备一些柴火。柴火准备好，还有美味的排骨汤可以吃，真是不错。这个男人名叫强哥，今天准备在庇护所里过夜。走过雪地，到庇护所之后，放下装备。突然，远处跑过几只也不知道是狗还是狼的动物。强哥来到屋里，发现里面有些地方需要修理一下。拿上锯子去找一根木头，他准备先制作一张小桌子。大雪下面埋着一根很粗的木头，把它锯一下，然后扛回庇护所。原来的小桌子已经快散架了，用锯子量一下长度。来到外面，把原木锯成需要的长度。拿出斧头，把这根原木先劈成2半。这么粗的木头劈了好一会都没劈开。天色渐渐黑了下来，强哥准备先劈一些点柴火，给壁炉生起火来。准备好柴火，把壁炉生起火，屋里就暖和多了。然后强哥接着去劈那根原木。过了一会，终于把原木劈开了。把木板表面再处理一下。木板两头劈出2个缺口。放到原来小桌子的位置，非常合适。用钉子固定好木板。这张桌子一看就非常的结实。下面强哥准备开始做饭了，拿出铁锅盛了一些雪花。放到壁炉上融化。强哥今天带来了一些排骨，直接用斧头把排骨劈成小块。锅里的水已经开了，先把脏东西舀出来，然后把排骨放进锅里煮。强哥准备了一些配菜，有土豆、胡萝卜、洋葱，一些不知道是啥的水果，还有酱料，通通都放进排骨汤里一起煮。很快，一锅色香味俱全的排骨汤就完成了，这看起来也太有食欲了吧！冬天的夜晚，喝上一碗排骨汤也太舒服了吧！喜欢本期视频的朋友们，动动发财的小手，来一波点赞、评论和关注。